Leisure accommodation， 闲居，闲居。ATR 菊之美、清风明月等闲日，人生难得是清幽。柴米油盐烟火事，琴棋书画也忧愁。闲居生活最难寻，敢将奢侈来运筹。林中野两树生，便是一部清鼓吹。溪上闲鱼几片，便是一幅真画图。居所不必繁华，半院竹影，两间小屋，望眼青山。闲来把酒话桑麻，清浅白石滩，绿蒲向开把，家住水东西，浣纱明月下，伴水而居，看轻舟飘过，听水流的声音，夜壶碧水，洗净一身尘埃。斯是陆氏，唯吾德馨，苔痕上见绿，草色入帘青。人间草木，倒是无情却有情，四季流转，他就在那里，陪你度过漫长的人生岁月。是雅和徐大，书香气自华，汉末三五卷，丹青几大家。窗点千秋月，碧洒万丈霞，写字种花草，听琴品酒茶。竹榻酣睡足，蜜枣淡饭佳，知足的其乐，心安的其暇。知游轩岁事赏岸上雨烟焚香，品茗茶花虽处闹市，而有山林直至树下喝茶，直到入夜微凉，入他醒来已是阳光微洒。茶花下的岁月，是你我渐老的年华。人生夕阳如此足矣，又书真富贵，无事小神仙，无事静坐，悠闲读书，在烟火红尘中，身闲心闲，才是人生之幸。有闲有趣，无事挂心头，便是人间好时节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